这下棋跟做官是一个道理，不能轻易露机锋，也不能让对手看透了你。这样，等你出手的时候，所有的人都蒙在鼓里，胜券就掌握在了你的手里。明白吗？眼前这个憨态可掬的满口为官之道的男人，就是窃国大盗袁世凯。居家称病的他成为了各方势力拉拢对象。那这一切的开始还得从喜师傅被慈禧召见说起。慈禧召见这师徒两个自然是另有目的，不过作为代清权力场上的拳击手，他先来了一首恩威并施，询问了一下老喜呀、信不信你把甄辉那个小贱人记好的。不对呀、对啥呀？喜师傅是咬紧了牙关，秉承着就是一个打死我也不说。哦，没有，我不相信。那慈禧就发现了滑点，那你徒弟当时穿的黄马褂咋来的？对于这个问题，喜师傅的解释是，那是皇上说我食谱开得好。得了，治就治了，我可不糊涂，亏你呀能想出那么个点子，总比那些饭桶太医们强啊。啊，对于太医是饭桶这件事情上，喜师傅并没有反对，甚至出言，老佛爷明察秋毫，宽宏大量，小人感激不尽。行了行了行了，起来吧。慈禧顺便还抱来了富贵大人。来，富贵大人，这就是给你治病的大夫。小富贵瞅着喜师傅还行，那瞅着德福就想起了火龙果窝心脚加心肺复苏。慈禧表示咋个回事，德福表示不到啊。那慈禧让喜师傅进宫，肯定不是看小狗这么简单。恰巧李莲英就说老臣们不喜欢西医看病。那正好，喜来乐在这儿呢，让他们都进来吧。这德福可能不知道，但是站在上帝视角，在喜师傅刚刚治好了瘟疫去找光绪报告工作的时候，才说了自己要就这点病啊倒也能治。不多时，就见一群老臣乌乌泱泱的进来，嘴里高呼着，杨大夫咱们实在消受不了啊，求着慈禧让杨大夫收了神通。那慈禧就有话说了，杨太医吧你们不喜欢，太医院你们又觉得治不好。慈禧决定带着喜师傅看看怎么个事。咱们喜先生你好。热水器大夫直接一个大大的拥抱，狠狠地抱住了咱们的德福。入乡随俗知道不？那李莲英生怕热水器一个激动给慈禧一个拥抱，赶紧提醒了一下。史密斯大夫在代清混迹多年，一个流程走完就开始给慈禧介绍起了手术用具。看着这又是刀子又是钳子又是锯子的，慈禧表示不行。这些老臣更是齐齐跪在地上求老佛爷收了神通。要说西洋人皮糙肉厚是比咱们筋折腾。喜来乐，我你不是挺机灵的吗？你就给他们治治嘛。这慈禧说出了自己的目的，可这次喜师傅也有话说呀，我没带药箱，巧妇难为无米之炊呀。慈禧可不管你这个那个，你是治也得治，不治那你也就不治了。所以喜师傅决定整一出狠活，他找李公公要了搓衣板，打算给这些老臣小刀拿屁股开个大眼。请诸位大人，您这三位大人用那个黄颜色的板，您用黑色的板，您和您这三位大人用黄色的板，这二位大人就用那个褐色的板。喜师傅治病又出怪招，御花园里代清一干老臣端坐在椅子上，脚下摆着各种各样的搓衣板。请诸位大人都把靴子脱下来吧。什么？还要脱靴呀？这有辱师文。听说要脱靴子，老臣们是不乐意的。直到慈禧都被这群榆木疙瘩整烦了，让你们脱，你们就脱呗。把座往后挪。当然，慈禧老佛爷也得注意一下，别被这酸爽的味道给熏倒。就见一群老臣齐齐褪去靴子，喜师傅还在一旁提醒：袜子。这又引得老臣们叽叽喳喳的吵个不停。喜师傅没招，只能请老佛爷发话：小李子，哎，鞋已经脱了，索性就脱个干净吧。跟他们说，我准了。老佛爷已经恩准了，还磨蹭什么呀？快脱呀。德福也开始耀武扬威起来，脱呀快脱呀，你脱了就会融化在蓝天里，赵仓不是脱下去了，唐塔也脱下去了。这些老臣是满脸愁容，脱个鞋是涕泪横流啊，看得热水器大夫感叹了一声，那该你们这些大清国的人
真是太奇怪了。那有了老佛爷的旨意，才有了接下来足控不一定狂喜的画面。就见老臣们褪去了白袜，露出了脚丫子，开始在涂了药材的搓衣板上蹭了起来。这一幕乐子给老佛爷给看得有些绷不住了。喜师傅也开始了自己的导师生涯，搓搓，使劲的搓，一直到把脚搓热了为止。搓着搓着，就有一位大臣站起身来。哎，我这腿还真不疼了。知道为啥不疼了吗？因为你俩脚离地了，病毒就关闭了，所以说啥都上不去了，聪明的智商又占领高地了。看到这神奇的一幕，史密斯大夫也过来开始询问，这一切到底是怎么做到呢？喜师傅表示，这些都是你瞧不起的草根树皮。然后就把表现的机会留给了德福，趁着德福装逼，咱们叠个户。剧情当中出现的偏方都一定程度上有影视剧表现的成分，请小伙伴们不要盲目模范。此言论没有不尊重中医的意思，只是请小伙伴们相信科学。今儿是第一回，明儿把他搬到朝堂上去，上朝前搓一回，不出七日，保证个个腿脚利索，搓搓搓。真看不出来，这小老头还真行。看了这么半天的慈禧老佛爷，悄默声的跟李莲英吩咐了下去：小李子呀，哀家也需要这么一个搓衣板。这喜师傅成功治疗了一帮子老臣，隔天这些老帮菜就集体上书，请老佛爷给喜来乐一点赏赐。小李子，在。我赏他点什么呢？面对这个问题，李公公该如何作答呢？下面是五讲竞猜环节，请问该赏赐喜师傅什么呢？ A 煎饼卷大葱，二锅头，四爷赏你一嘴巴，金爷 Best match。那您就看着哪样最烦就赏他什么。最烦，哦，那就是那辆汽车了。那么都开卷了，不会有人选钝角吧？听到慈禧老佛爷不喜欢汽车，小李子就有话说了：那可是洋人送的呀，为啥老佛爷您不喜欢呢？慈禧老佛爷为什么不喜欢洋人送的汽车？我看着就生气，也不知那洋人是怎么想的，弄个车夫跟我齐头坐着，还有个君臣之分吗？赶明儿有那车夫跟我后头开的汽车我在坐，这个赏了。慈禧这话撂下，一辆汽车就驶出了紫禁城，车上坐着的就是刚刚给老臣看完病的喜师傅师徒俩，以及搭顺风车的史密斯大夫。这一路可给喜师傅神气坏了，此情此景那简直就是：我曾经跨过山和大海，也穿过人山人海，我曾经拥有过的一切转眼都飘散如烟。看到赛掌柜和田魁，喜师傅那一颗心呢，万两万两的。即便坐着汽车这种稀罕物，那也提不起一丝兴趣，回去就躺在床上开始了摆烂。胡大姐也火了，你他娘的躺到什么时候？喜师傅在床上就一个啊，对对对，你开摆就完了呗。德福劝走了胡大姐，刚叫了一声师傅，别烦我成不成？德福就开始了崩溃疗法。没关系的师傅，不就是田魁和赛掌柜的婚书给您送过来吗？没关系的。他又不是不知道您对他的那份心。我对他没心。你看，有气。德福是告诉喜师傅：师傅啊，你该冲的时候不冲，现在怨人家嫁人。换了我，我也去嫁人家。这话算是给喜师傅说虎了。你是不是觉着我真的有点对不住他呀？那何止是有点啊，那简直是有一点。就在喜师傅被崩溃疗法治疗的时候，鲁大人急急忙忙地过来找喜师傅，张嘴就是得摊上事儿，你摊上大事儿了。那家伙皇上和王爷天天都在想办法把这些老臣给弄退休了，你感情好，一顿搓衣板下去，人家上朝是生龙活虎，上朝就是对着王爷一顿顿，你就是罪人一个。这鲁大人骂完就轮到了王爷骂，就嫌你能是不是？我是马王爷不管牛的事儿，各管各的。喜师傅是一介郎中，他虽然有一腔爱国之心，哪里知道变法里面的弯弯绕绕。虽然王爷把他当成了自己人，可喜师傅没有自己人的认知啊，他还认为自己是个单纯的郎中。那靖王爷的倒霉事儿还不止一件，田魁匆匆忙赶来，支持维新的刑部尚书被撤职，自己被架空了，给王爷干不了活了。我一介郎中真是搞不懂，不懂你不会来问我吗？往后再给那些老臣们瞧病啊，你就先来问我，到底去不去？去了怎么瞧？该瞧的瞧，不该瞧的就别瞧。有的病啊，能瞧也不会瞧；有的病就是不能瞧，也得说能瞧。
有的病明明能瞧得好，也得说瞧不好；有的病就是瞧不好，也得说保准能瞧好。有的没病啊，说成有病；有的有病，你说成没病；大病说成小病，小病说成大病；有的你就干脆不闻不问，躲起来让他死了算。论医术，十个王太医抵不过一个洗师傅；可论在紫禁城里如鱼得水，十个洗师傅也抵不过一个王天和。洗师傅闹明白也搞不懂。你学着点吧，这官场上的事儿，学问大着呢。不过他知道得罪王爷总归是不好，那接下来靖王爷知道拳击比赛到了最关键的时刻，能拉拢的人越多，这场比赛的胜算就越大，所以他要请喜师傅治一个人，这事更是重量级，要是瞧好了就算立了一大功。大哥真的、这喜师傅要给谁治病？就见一富丽堂皇处有一憨态可掬的胖子正在下棋。你看这招呢，就见他一此落下，顿时扭转乾坤。此人便是中华帝国的开国皇帝，中华民国的临时大总统，卑鄙无耻的窃国大盗，北洋军阀的镇狱冥王，拜清帝国的埋葬者，毁誉参半的枭雄，渡了二十年的离世怪杰，东方世事魔鬼的人物，国中之极恶之极恶，封建主义最后的黑暗倒影。袁世凯，众所周知，装病是最难治的病。喜师傅该如何治袁世凯的病呢？预知后事如何，欢迎长按大拇指三秒为鞠远充能。我们下期再见。